This is British food. Even Alfie doesn't like English food. Alfie, I really want to eat 南京烤鸭。南京烤鸭。It's my favorite. Actually. Stuck. I decide I'm going to China. 3 days. Possible. You know where am I gonna go? No. 南京。落地南京啦！我刚落地南京，然后我就发现我12号要回英国办签证 ，which means 我只能在南京待1天。回国第一件事情，先做个美甲。哎呀，换新皮肤了，新皮肤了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咱们宵夜必须整上啊！哎呦我的妈呀 ！One day, one day， 新的一天，百忙之中剪了个头发，出发。对呀，这是什么活动？1912，这是个啥呢？可口可乐。哦，这个小姐姐还挺好看的，好好看啊她。Hello， 我觉得你好好看啊。谢谢。这是你们可口可乐的活动。对，我们可口可乐的活动。哎，怎么参加？打开可口可乐吧的小程序，进入这个一路畅爽挑战，每一步都会有机会去赢取礼品的。哦。今天去登录签到就会获得100步。哦 ，OK， 开心收下。那能抽到什么奖啊？奖品比如说背包呀、游乐园券、餐饮券，然后等国庆之后呢，还会有运动相机。还运动相机？哦，对，运动相机。那是攒的步数越多，抽奖的机会越大。就是我们现在呢，全国都有这个畅爽补给站。OK。线下打卡，你可以有5000步，每天可以打卡3次。3次。比如说像中秋节这种假期，你可千万不要错过。我中秋节没有假期啊，因为我每天都是假期。见你的每一天都是假期。道我是谁吗？大美女，你也是大美女。我小妹是青青的，叫李耀红。我平时喜欢搭讪帅哥。那我走了。哎，不是，我就说我刷到过你啊，这个伦敦的。还有什么知道我的信息？拉钩。摄像权收费吗？收费的。管他要。吗？看我可以吗？1、2，看我呀。我是我人生的冠军，我也是冠军。大家来，OK， 选我们到了，1、2、3。你自己一个人啊？妈呀，真牛！哇，真好看。来到了古琴淮，哇哦，这里还是比较壮观的，哇，波光粼粼的，好好看呢。感觉蛋哥会蛮喜欢坐这个船的。这个是拜孔夫子，坐的那左脚可以考清华的，摸着右脚就上北大的。早早就来了，有清华有北大，不要摸错了。不要摸错了，感觉我摸了就能考得上一样。烤鸭建议你吃后腿，它把那个油脂都烤掉了嘛。OK， 后腿。对你吃后腿，那个肉比较紧实。终于要尝一下南京烤鸭了，哇哦哇哦哇哦！就这一口让我飞了14小时。This is 南京烤鸭。Oh, the reason you went all the way to China. Yeah. Was it worth it? Is it worth it? Yeah, super worth it, baby. 没想到这份冲动会让我如此开心，如此满足。我太喜欢这种说走就走的感觉了。人都会越长大越沉稳，总会去考虑这个，考虑那个，影响自己出发的决心。可是出发本来就已经是意义了呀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自由一天是一天。答案在路上，快乐在风里。我的人生是旷野，不是轨道。我要的生活是浪漫和自由。热烈的不是青春，是勇气，是自由，是我们。